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泡泡。2023年上半年，我们老百姓可能会遇到三大难处，到底是哪三大难处呢？一起来了解一下。新的一年开始了，回顾去年的2022年，我们每个人都会觉得有点心酸，因为那一年太难了。但是在2023年的上半年，也许老百姓的日子可能会更难，因为有专家分析，2023年的上半年，老百姓的日子可能会面临三大难处。难处一，疫情可能继续威胁着我们。抗疫政策变化后，咱们国家全面放开了，貌似对我们造成的冲击不大，阳过和阳康的速度超过预期了。最近路上的人明显多了起来，看来放开之后给我们带来的那种阵痛期貌似比较短，但是千万不能盲目乐观，我们还要看死亡率以及后续会不会带来一波接一波的感染高峰。参考一下德国，2021年12月，德尔塔毒株在他们国家结束流行之后，大家觉得总算熬过去了，至少半年内都没事儿了。结果一个月之后就 BA.1 大爆发，然后是 BA.2、BA.5、BQ.1.1，没完没了的。那段时间德国总共经历了5波感染，所以现在就存在着这几方面的不确定性：一是我们国家会不会像国外一样出现多个传染高峰；二是不同类型的毒株是否会使个体重复感染；三是会不会有致病性更高以及毒性更强的变异种出现。所以说，疫情仍然威胁着我们普通老百姓的生活呀，这个连科学家和医学家都没有办法预测的事情，我们只能走一步看一步了。难处二，经济下行，我们的钱难赚，收入降低。2023年预计全球经济进入衰退的概率会更大一些。当前全球经济下行的主要推动力有两个，一是利率上升，二是负债高攀。中国所面临的经济状况不容乐观，一向是经济拉动大户的外贸，因为海外需求的下滑而持续萎靡。国内在经过3年防疫之后，家庭的储蓄率更高，老百姓就把钱存起来了，消费需求很低。你们有没有注意到，2022年？各大电商在双11的时候都没有发布战报，就是非常萧条惨淡的双11。2023年，我们国内的经济将出现拐点，但是在上半年的时候，可能修复的幅度不大。经济增长主要还是依赖政府的投资，个体的感受将显著不如 GDP 的数字。上半年很多行业仍然会不景气，比如教育行业、服务行业、房产行业、房产中介、餐饮连锁企业，还有娱乐行业。那么这就说明老百姓在2023年上半年，赚钱会比较难，收入达不到预期，那么消费就上不去，大家会更紧地捂住自己的钱袋子。难处三，2023年上半年普通人的就业会更难。实际上，2022年就有很多公司开始裁员缩水了。一是疫情影响，反复的疫情造成很多企业日常经营混乱。那么，2023年这种混乱需要一定的时间恢复，企业再招人就比较难。二是疫情导致的需求，还包括其他的中美贸易战等，内需有些疲软，需求减少，那么企业的用工需求就会压缩，就会裁人。据说现在的所有国内互联网大厂校招跟以前相比，简直就是腰斩。而且各大厂的实习生转正率以前是85%以上，现在是零。疫情放开之后，小米疯狂裁员达到70%，包括裁员应届生和系统自动裁员。中国目前有2亿人面临着失业，除此之外，体制内也在减员增效，以应对体制内人员的膨胀。而且降薪潮也来临了，预计从今年开始，体制将继90年代后再次进入下滑周期，沿海及发达城市公务员和事业单位精简缩编，裁员降薪都在路上。所以2023年不光是民营企业的人难受，在体制内工作的公务员可能日子也不太好过。不过也不要悲观，从2023年下半年开始，经济将会迎来一个复苏的拐点，有增长的势头，甚至不需要增长到以前的水平。微观上就能看到更加振奋人心的消息，比如企业到时候可能会扩张挖人，那么订单也会增加。新的一年里，我们不要灰心丧气，要建立信心，继续努力的工作和生活。我们还是要珍惜当下的，与家人和朋友共度美好的时光，并且积极地做出改变，最大限度地消除环境对我们的消极影响。艰难会有，但是希望永远在。我是泡泡，感谢收看，拜拜。